大伯他们非常请今天有后学即将学习导读，请大家注意一下您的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诵经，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照三圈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圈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绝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心，八八圣玄句，佛圣宣真发慈悲，德德情深得光辉，东来紫气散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思天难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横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余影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般闲养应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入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以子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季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大六金身照世间，巨人醒世归于安，心明善难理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节制中庸病，心诚法经奉佛名，于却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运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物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四龙及功夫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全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变解切灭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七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增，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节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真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是生路，济公活佛曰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切保耳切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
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安安寿云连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时叩首，以叩再叩三叩四叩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，具是勤僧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圈。真经定运出，三消绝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玄趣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则勤僧得光辉，东来紫气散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思天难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应道现存，青红运余影，阳光普照道德养。万般闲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名山如来净观照。无私指点入一佛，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以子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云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君身照世间。巨人醒世归于安，心明善难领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治中庸病，熏尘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运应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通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物但改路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市容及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君臣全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癫，万病解切逆不惨，念经心头正，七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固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节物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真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。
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年龄，了却人生是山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切保尔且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蓝古佛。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列发运证靠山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勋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君在人间中华母，九灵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甜点化成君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唐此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孙一马夜无声，老母降下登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九叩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云顶三慈六云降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道曲遮日月，头顶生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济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崖弥勒尊，吾皇赐令俱下生，收服南辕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改来俊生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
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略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空在口上，空是口喝，六口七空，八口九口十口熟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氏林梨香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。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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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各位点燃师、各位灵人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，今天诵经到结束，谢谢，感恩。好，谢谢李香姐姐，拜拜。谢谢李香姐姐导读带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回向哦，晚安。感恩前贤，拜拜。优秀前贤晚安哦，组长晚安，再见哦。感恩哦。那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感恩哦，各位点餐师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餐师慈悲，各位点餐师，各位领任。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堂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